2. 叶子鸟。公园里，风轻轻吹，树叶轻轻地飘落，大大小小的树叶，有的飘落在我的头上，有的飘落在地上。我把一片片落叶带回家，拿起剪刀，剪剪贴贴，一只只叶子鸟就停留在我的画纸上。风轻吹，叶飘，头带，拿剪刀，贴纸。